命，地球实在太多危险和狡猾，所有正义和真理跑到哪里去？邪恶就像病毒蔓延世界各地，让我拿出我的飞镖和武器，瓦解恶魔打错的恶势力。下一秒宣告恶魔的末日来临，五个人不会拆散，不会分离，团结就是我们灿烂的火力。所有故事到了最后大结局，邪不胜正是最基本的道理。Calling calling， 呼叫所有兄弟，让你见证见证南方博士的发明。七月时代，我们不退流行，七月2003年一样继续飞下去。飞呀飞呀飞。机械巨蟒可不拉。大明，你最近很奇怪，到底怎么一回事？老实告诉我，如果我能帮得上忙。铁熊，我的事不用你来管。你说什么？我自己的事情我自己最清楚了，你管好你自己吧，不要来管我了。既然如此的话，超级凤凰飞弹为什么会射偏了？无法顺利施展龙卷风又是怎么一回事呢？好，你告诉我，大明。你很啰嗦。看来不动用武力你是不会说的。我一直都很讨厌做事不干脆的家伙。你的手，等一下，有紧急命令。是，我是一号铁熊，南宫博士，请讲。我是二号，请讲。铁熊，大明，请你们火速赶来我这里集合。遵命。铁熊身兼科学小飞侠的队长与大明的好朋友的身份，一直都很担心大明。另一方面，虽然大明也很了解铁熊的心情，但是如果身体的秘密被铁熊知道，从第一线退出是男性自尊绝不容许的事。你们两个到底是怎么了？好严重的伤势啊！是不是在途中被恶魔党偷袭了？没什么大不了的，我们两个只是有男人跟男人之间的对话而已。好帅啊！我请你们到这里集合也没有其他的事，就是国际科学技术厅总部里由各国的科学家或工程师利用秘密回路将研究的档案资料传送过来。但就在刚才，我们得知这个电波有不明人士正在进行窃听的作业。啊，搞不好是恶魔党。一定是恶魔党没错，到目前为止他们已经干过这种事好几次了。可是博士，国际科学技术厅的回线应该不会那么容易就被窃听才对，不对吗？嗯，因为我们运用了只有内部人员才知道的特殊波长，应该不会被窃听的。博士，用反向探测找出来源不是很简单吗？我试过了，但对方反而发出妨碍电波，所以无法找出他们的所在。哼，分明就是恶魔党惯用的手段吧。专用一些卑鄙的手段。总部大楼的附近一定有间谍的大本营，或者是有恶魔党装设的窃听装置。我想到了，如果用我们的通信器搜寻，或许就能够找出那种妨碍电波的来源。没错，我相信你们一定可以暗中查出发现地，那就拜托你们了。好，出动吧。大明哥怎么会那么带劲啊？慢着，大明，如果大家一起采取行动的话，反而会让他们察觉出来的。这个任务就交给我跟珍珍去执行吧。什么？铁熊，你公报私仇未免太卑鄙了。大明，你怎么会这么想呢？我全都是为了你。好了，铁熊说的没错，大明、阿丁、阿龙，你们三个在铁熊下达指示之前先在这里待命，
知道吗，铁熊？如果档案内容落入恶魔党手中的话，就糟糕了。不管有多么困难，我希望你们能找出他们的藏身之处。我们一定会尽力的。珍珍，我们走。好。铁熊，我们之间的问题还没有了结呢，把这把空气枪带在身上吧。不可以死哦，铁熊。虽然有点碍事，但我会带着。接下来，这栋大楼的重要研究室都设定有24小时无休的监视系统。不过，请两位看一下这个。当秘密回路开始作用的时候，就探测到特殊的电波传送过来了。这很明显的，就是电波遭到窃听的证据。那么，就算用反向探测搜寻，也无法查出妨碍电波。没错，除了在这栋建筑物内部之外，应该没有办法接收到电波才对。这么说的话，就在这栋大楼里的某个地方了。珍珍，仔细地用电视荧幕一个个搜寻，或许可以掌握到什么线索。好的。两人就这样利用电视荧幕仔细地搜查了从地下到地上50层的每一个角落。哪一层的房间里都找不到疑似窃听装置的物体。可真的没有办法吗？还有其他可疑的地方吗？我想起来了，还有一个地方没有找，如果我没有猜错的话。什么？我们竟然都没有察觉到屋顶。虽然是直觉，但很可信。正在进行直升机的解体作业，禁止进入是吗？找到关键了。原来如此，竟然利用频道来窃听，这的确是恶魔党惯用的手法，这样就可以很轻松地窃取内部的秘密回路了。好了，这样新的档案就已经全部收录完毕了。快点向大头目报告啊。事情进行得怎么样了？我们的任务已经很顺利地完成了。是吗？很好，立刻把档案资料带回秘密基地来。遵命。那么我们就撤退吧。好，把仓库关起来。糟糕，我们好像也被关起来了。事到如今，也只能跟着去基地了。发射准备完成，出发。来路不明的火箭正在北北东的方向逃窜中，国联空军紧急升空拦截。发现敌方的火箭。一群烦人的家伙，吓吓他们好了。南宫博士，国联空军发挥不了作用，
请您立刻出动凤凰号升空拦截。很遗憾，因为凤凰号现在正在检修当中，所以无法启动，实在很对不起。博士，您为什么要撒那种谎呢？那一定是恶魔党的火箭啊，博士，难道就这样让他们逃走吗？从到现在还没有消息的情况判断，铁熊跟珍珍很可能已经潜入那架火箭里了。哎，对呀。那么如果发动攻击，大哥他们就……虽然很遗憾，也只能选择放他们走了。可是根本不知道他们会飞到哪里去啊。他们会不会出事啊，大明哥？哎，他人跑到哪里去了？真是的，大哥跟珍珍姐现在处境非常危险。一号铁熊，三号珍珍，听到请回答，我是南宫。没有办法，对方发射妨碍电波，无法联络上。看样子好像到了。辛苦啦，应该没有被科学小飞侠他们发现吧？没问题，他们根本就不知道我们的计划，现在应该正在睡午觉吧。嗯，干得好啊，立刻拷贝一份进行分析的作业。哎，对了，大头目，有一件事情您忘了。您不是说过如果成功了要升我们当队长的吗？闭嘴。等档案分析过后可以派上用场再说吧，你们不要啰里吧嗦的，现在赶快去整理机械，快点去啊。遵命。哼，是我们自讨没趣。我们得赶快逃离这里才行。好，等一下，发出声音会被发现的。没办法了，总而言之，先试试看吧。大头目这个家伙就只会随便指使。就是说，怎么可能进行的顺利呢？喂，嘘！别乱动，把武器交给我。怎么了？刚刚的声音是怎么回事啊？我马上过去查看一下。已经拷贝好了，快点交给宇宙主宰，请他确认内容吧。你们在开什么玩笑啊？我不是开玩笑，把那个档案还给我吧。这个声音是科学小飞侠。你什么时候这你想逃走还早得很呢、啊、大头目赶快站起来吧，现在就把你藏在怀里的档案交到我的手上吧。可恶啊，你敢动就让你万弹穿心。你最好不要轻举妄动啊，赶快交出来。珍珍，快离开这里！休想逃走，开枪！我是一号的小飞侠，我是三号的珍珍。回去扔！滚！滚！嘿！跑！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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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小飞侠，档案我早就拷贝好了，很遗憾呢，你们没办法活着回去了。珍珍，快走！
怎么样，珍珍，没事吧？我没事，可是重要的档案并没有抢回来。没办法了，总而言之，我们快逃。啊，基地居然在这种地方，这样根本就无处可逃嘛。现在放弃还嫌太早，我们是为了执行任务才出来的，档案不但被偷了，我们还因此而牺牲，这怎么对得起大家？能够逃多远就逃多远吧。这是无处可逃也无处可躲的地方，利用机械慢慢的料理他们吧。啊，糟糕了。让他们尝更多的苦头吧。接下来就让他们死。暗示的家伙，好吧，准备合体，变成巨蟒可不拉，把他们杀了！不要，大明，很危险的。赶快呼叫凤凰号过来支援。不，我一个人就够了，看着吧，铁熊。啊，大明，超级凤凰飞弹为什么会射偏了？无法顺利施展龙卷风又是怎么回事？大明，
没有出现任何异状，不会头晕，也不会目眩，没有那种奇怪的感觉了。我的身体已经复原了吗？如果是的话，那就好了。大明，谢谢你。你怎么会到这里来呢？铁熊，用不着这么说话吧？臭小子，竟然敢不遵守队长跟南宫博士的命令。对不起了，铁熊，我之所以会来，只是想再一次试验自己的身手而已，也是为了不要有第二次的失败。可是你怎么会知道这里呢？可恶的科学小飞侠，又让你们溜了。不过啊，国际科学技术厅的研究档案就在我的手中，你们就期待接下来的发展吧。大头目，我一定会用我这双手取你的性命。大明再次展现了无畏的笑容，那是他认为自己还能战斗的信心。但是那会持续到什么时候呢？然而重要的档案已经被大头目夺走了，让铁熊的心情更加沉重。Thank you.
为大家插播一则新闻快报，今天上午11点左右，有恶魔党的机械铁兽在雅尔市内成凶。什么？是恶魔党？造成市区内多栋建筑。雅尔市那是很远的地方啊，民众伤亡。现在联合国军队正与恶魔党的机械铁兽持续进行激烈的攻防战斗。奇怪，怎么没有南宫博士的任何消息呢？南宫博士，南宫博士，接下来请看下一则新闻。奇怪了，南宫博士外出的时候应该会把小型无线电带在身上才对。对于恶魔党的报信，我们怎么可以坐视不管呢？立刻出动凤凰号营级。真真，紧急呼叫大明，叫他集合。知道了。